独居老人每天带着500斤的母猪钻小树林，看似疯狂的举动却让他赚了大钱。此后他领着母猪数次尝试，终于找到了一种欧美人最爱吃的东西。那东西深埋在地下，但母猪凭借灵敏的鼻子就可以轻松找到，稍微拱两下，土里赫然出现了一个黑不溜秋的东西。老人兴奋不已，小心收集起来。你可别小看了它，这点东西能顶得上咱们半年工资。它有个高大上的名字叫松露，在欧美食材界与鹅肝鱼子酱齐名，凭借奇妙的气味成为美食界的宠。很多高档西餐厅的大厨就爱在菜里加点松露，新鲜松露会立马送到加工厂，经过人工筛选分级后，用软毛去除表面泥土杂质，随后进行独特的干燥工艺，打碎后制成黑松露粉，随后把黑松露粉添加到可可粉中，包裹在柔软的黑巧克力上。这样做出来的松露巧克力不仅好看，而且吃起来入口即化，香浓丝滑，和普通巧克力很不一样。最近左下角这款低糖松露巧克力相当火，已经卖出300多万单。它来自大品牌诺范，一盒足有1斤重，大约有100块左右。每块都是独立包装，有4种经典口味，入口香浓丝滑细腻醇香，不甜不腻，味道刚好，还特有层次感，而且不含反式脂肪酸。新出的这个圣诞团里面还送一顶圣诞帽，买2盒还送礼袋，大品牌值得信赖。趁现在左下角有活动，赶紧放下手机囤2盒，与朋友一起分享快乐。这家偏僻的烧烤店从来不烤肉串，每天却人满为患，大家慕名而来就为了吃他家的一个奇葩菜品，老板更是靠他赚得盆满钵满。只见他把新鲜黄桃一劈2半，穿上签子后直接上炉开烤，上炉先撒白砂糖，里面再加几粒玉米，随后浇上蜂蜜，烤到香气四溢，随手撒点黑芝麻葡萄干，最后再来点朱古力碎就做好了。这就是让众人趋之若鹜的烤黄桃，你还别说，一口下去香甜软糯，烤过的黄桃口感还真不错。但我还是觉得下面这种才是黄桃真正的神仙吃法。新鲜采摘的黄桃经过仔细清洗，接着一个个被插在削皮机上，命运的齿轮开始转动，去皮的黄桃会被弹射到下一道工序，通过分割机一压，被大卸八块的同时，果核也被分离了出来。优质的玻璃罐早已做好了消毒，等待灌装。工人挨个把黄桃塞进瓶子，做到保质保量，不留任何间隙。但凡有点瑕疵的果肉还要再修剪一遍。灌装完成后，要连续进行2次高温蒸汽处理。经过仔细消毒后的罐头就可以上市销售了。不要再去超市买39.9块的黄桃罐头，左下角这款19.9就能到手4大罐，每罐都是1斤多的分量，这什么概念？整整4斤多呀！我的天，都是选用的大颗优质黄桃制作而成，各个肉质饱满 Q 弹爽脆，吃起来甜度刚刚好。4个优质玻璃罐还能用来当水杯，以前逢年过节才能吃得上的黄桃罐头，现在左下角拍一单就可以吃到饱。趁活动还在，赶紧放下手机囤2单，和家人一起分享吧。他从不买衣服，但每隔2天却要买一大块纯棉白布，回家就把白布放锅里煮，随后捆绑在一起，扎成人形的模样，接着又去摘了一些不知名的果子，扒开里面全是墨绿色的粘稠汁液，还包裹着种子，把种子和汁液揉搓分开后，又把墨绿色汁液全部放入锅中熬煮，随后把扎好的白布也放入里面浸泡，接着大火烧开。这到底是在干啥呢？时间一到，把白布拿出来，拆掉用来捆绑的线头和夹子，展开白布后，上面竟凭空出现了漂亮的花纹，而搞了半天原来是在染布呀，怪不得他从不买衣服，每天却有穿不完的新衣服。不得不说这颜色是真漂亮，这种能当染料的东西名叫吊瓜。别看它内心比较丑，但它全身上下都是宝。瓜子也是一种颇受欢迎的美味，富含人体所需的多种氨基酸和微量元素，深受健康人士的喜爱。把瓜子清洗晾干后，锅内先加入食盐、辣椒、香叶、八角、丁香，把食盐炒热后，加入新鲜的瓜子一起翻炒，炒到鲜香四溢，香气浓郁就可以出锅了。经过盐焗处理，使得它们的味道更加浓郁，让人回味无穷。为了让人们更加方便地吃上这种好吃的瓜子，现代化的生产线也应运而生。新鲜采收的瓜子经过工厂一系列严格的清洗加工，就做出来多种口味的吊瓜子。这款吊瓜子最近新货上市，卖得很好，有奶油、原味、椒盐3种口味，各个皮薄肉厚，颗颗饱满圆润，奶油味入口奶香浓郁，椒盐味唇齿留香，口感比葵花籽好吃多了。它在外面一袋一般是40多块钱，今天这个商家为了做口碑，你现在去看看左下角多少钱，量大又便宜，真的实惠，但是别买太多，我怕你控制不住你的嘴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好好的西瓜不收，反而用刀将亲手种的瓜挨个砍烂，他还是觉得不过瘾，直接花大价钱租来一台机器，又雇了几个人把西瓜全部丢进去打碎。看似离谱的做法却让他赚了500万，来年更是承包了1000亩沙漠荒地，全都种上了西瓜。等西瓜成熟时，工人先把西瓜堆成一条直线，接着又开来一台大机器，用旋转的尖刺将西瓜挨个刺破，通过里面的破碎机把瓜全部打碎。其实这并不是浪费，而是在生产一种好东西。这种瓜是西瓜的一个变种，
名叫紫瓜，吃起来口感很差。紫瓜把所有的营养都供给了肚子里的种子，导致它的瓜子颗颗饱满富含营养。聪明的劳动人民很快就发现了瓜子的真正价值，把西瓜打碎就为了得到它。分离出的瓜子会被小心收集起来，直接送进加工厂中。这些瓜子首先会被认真的清洗晾干，然后会通过清凉机筛选一遍，这样下来就可以去除大部分杂质，再经过色选机把品相不好的全部剔除，接着再过一遍震动筛，只留下饱满的大颗粒瓜子，之后混合化酶进行熬煮，在控温烘干之后就成了我们过年时经常吃的西瓜子。小时候我还一直以为是南瓜的种子。这款话梅为西瓜子采用慢火烘焙，颗颗饱满圆润，话梅的酸甜搭配上瓜子的香脆，双重口感越咳越香。不管是含着吃或者剥开吃，都是小时候记忆中的味道。里面都是独立的小包装，非常适合出门携带，随时随地来一包解馋。它在超市里一袋一般是十几块钱，但是这个商家决定玩一把大的，现在满满一箱整整二十小包，左下角竟然只要个位数，还等啥呢？大家赶紧薅它！明明新鲜的果子掰开却是一团烂泥，果农欲哭无泪，而这些烂果却被一个美国人低价买走，转手就赚了80万。虽然这种果子烂如狗屎，但它里面却藏着一个真正有价值的东西。把墨绿色的果肉全部收集起来，用清水反复淘洗后，再放入纱布中不停揉搓，就得到了一粒粒的种子。这就是被外国人誉为软黄金的吊瓜子，富含人体所需的多种氨基酸和微量元素，深受熬夜人士的喜爱。把瓜子清洗晾干后，锅内先加入食盐、辣椒、香叶、八角，再加入新鲜的瓜子一起翻炒，炒到鲜香四溢，传统工艺炒制的吊瓜子就完成了。然而只有少部分国人知道，吊瓜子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和微量元素，深受健康人士的喜欢。如果一天睡不够8小时，建议吃上一小把。这款吊瓜子都是新货炒制，价格却十分划算，有椒盐、奶油、原味三种口味，轻轻一包满满都是果仁，口感比葵花籽好吃多了。它在外面一袋一般是40多块钱，但现在左下角有活动，量大又便宜，真的实惠，大家赶紧囤几袋尝尝吧。他辞掉月薪3万的工作，回家养了头母猪，放着老婆孩子不管，每天就跟在母猪后面溜达。父母不理解，妻子要跟他离婚，可后来他却靠着母猪赚了大钱，只因他找到了一种欧美人最爱吃的东西。那东西深埋在地下，但母猪凭借灵敏的鼻子就可以轻松找到，稍微拱两下，土里赫然出现了一个黑不溜秋的东西。你可别小看了它，这点东西能顶得上咱们半年工资。它有个高大上的名字叫松露，在欧美食材界与鹅肝与子酱齐名，凭借奇妙的气味成为美食界的宠。很多高档西餐厅的大厨就爱在菜里加点松露，新鲜松露会立马送到加工厂，经过人工筛选分级后，用软毛去除表面泥土杂质，随后进行独特的干燥工艺，打碎后制成黑松露粉，随后把黑松露粉添加到可可粉中，包裹在柔软的黑巧克力上。这样做出来的松露巧克力不仅好看，而且吃起来入口即化，香浓丝滑，和普通巧克力很不一样。最近这款低糖松露巧克力相当火，已经卖出300多万单。它来自大品牌诺范，一盒足有1斤重，大约有100块左右，每块都是独立包装，有4种经典口味，入口香浓丝滑，不甜不腻，味道刚好，而且不含反式脂肪酸。关键为了保证口感，这款每年只卖一季，新出的这个圣诞款里面还送一顶圣诞帽，买2盒还送礼袋，大品牌值得信赖。趁现在左下角有活动，赶紧放下手机囤2盒。黑人女孩只是在地上舀脏水喝，却把一旁的美国人羡慕的不行。在欧美这种水价值千金，但黑人女孩并不懂这些，只知道身体难受时喝上一口会舒服不少。美国人曾经为了找到这种水，甚至爬上了90度的大冰川，脚下是深不见底的万丈深渊，头顶还有冰碴不断倾泻，只要被砸中肯定粉身碎骨，唯一的依靠就是手中的2只冰爪。只要能找到这种神奇液体，他就能拿到$10,000的回报。想到这，男人咬咬牙继续攀爬，艰难来到峰顶后，赫然出现了一个仿佛要吃人的黑洞，速降到最底部，下面竟出现了一条冰蓝的潺潺流水，这就是他舍命寻找的天然苏打水，经过了千年岩层的天然矿化循环才形成，富含多种有益健康的矿物质，以前只有法俄两国才有，我国直到2005年才在黑龙江克东县发现，也因此被誉为世界三大珍稀苏打冷泉，因存量稀少，开采难度大，天然苏打水才显得尤其珍贵，而且还是天然的碱性水。碱性水的好处不用多说，大家都知道，你看，把天然苏打水倒入白酒中，白酒的酸瞬间被中和。如果你经常加班熬夜应酬多，平时又吃得太油腻，喝上一杯天然苏打水是真的舒服。真诚向您推荐这款来自黑龙江克东的天然苏打水，地下天然层盐水直接抽取灌装，不接触任何工业和人工污染，就是原汁原味的把地下天然苏打水浇到您手中，它喝起来甘甜清冽，平时自己喝或者用来送礼都非常有面子。就在下方小黄车，没喝过的朋友可以试试。